有些天空不说话，却让人无法忽视。丹纳斯来了，北台湾风还没起，雨还没落，但云已经悄悄把情绪铺满了整片天。它不吼不喊，只静静压着，像一场迟早要说出口的沉重话题。你知道它会来，只是还没来。街道如常，人们行走，但我们心里都知道，平静是风暴前的片刻仁慈。抬头看云，那不是普通的阴天，是天气的警告，是自然的预言。而你，是否也曾有这样的时刻？明明什么都没发生，心却压得喘不过气。这就是台风来前的天空，不是美，而是一种难以言喻的压迫。沉沉的云，像无声的大军，往远逼近。每一片云都有些话想说，每一段旋律都能陪你走一段小路。风雨过后，美丽的云会再来，